夏弟，我是真的喜欢你，有没有钱我都喜欢你，你喜不喜欢钱我都喜欢你。对不起啊，爱情跟金钱无关，问题不在你，是我的问题。你是不是又说谎了？我以为我们两个可以为对方改变爱的，看来是我一厢情愿了。方志友，方志友，不行，不行，喜欢你，我也知道这样做是错的，可是我就是不敢啊。我甚至不知道明天他还会不会继续喜欢我。你我可以合作一次，至少让方志友知道有些人不是好欺负的。